来，教老铁们怎么使用这个扭便车啊。收到货把电池装上，打开侧面这个开关，然后打开咱们的遥控器啊，往这一推打开了啊，听到声音声浪声音就是打开了，前后左右转圈，是不是和普通遥控器一样的啊？这个小按钮右边一个右下角的小按钮变形，再按一下再变形，左边的小按钮是灯光和音乐的控制键，按一下声音变小，再按一下关闭声音了，正常可以操作啊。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的手表操控啊，手表操控。首先咱们是双操控的啊，但是两个手表不能同时使用，咱们要把这个关掉啊，把车子也要关掉，重新打开车子，然后打开咱们的手表，左边一个按钮是开关，右边一个按钮是暂停，打开开关，听到声浪声音就是打开了啊，前左右是不是非常灵活，上下一抬就会变形，再抬转圈的话，咱们左边这个有小按钮啊，手指上面一个小按钮，按一下手一歪它就转圈，往右歪往右转